每天教導我們，我們很感謝他。我愛我的爸媽，我愛我的爸媽，我愛我的爸媽，我做個好乖乖。小朋友除咗要感謝爸爸媽媽每天嘅教導之外，亦想表達佢哋嘅愛意，同時祈求天父保守爸爸媽媽每日快樂安康。接住係送上爸媽 I love you。要同爹哋媽咪講喎。係啊，小朋友，你哋準備好未啊？爸爸媽媽，你哋係咪好感動呢？